列祖列宗在上，翁氏不孝子孙翁全海，叩拜堂上。被告人翁全海涉嫌医疗事故一案，你就救救他吧。开庭。我们不把花钱。父亲，为什么只有翁全海一个人顶罪？银子金贵，可碰上命了。 这是唯一紧张脱缰的方法。看来翁全海是出不来了。我会试着喊冤，冤枉！咱们就是要看着你长出个人样，活出个动静来。敢给老娘换药？治不好你的病，我这条命归你。如果诊治有误，你可以去我项上人头啊。你家里有东西堵着你孩子的命了。 今夜死胎必定排除，一个人出现两种脉象，赶紧去请记者。你这样的待遇太晦气，你给我滚！恩师在上，受徒儿一拜，说了那就背叛师门，欺师灭祖。行医这么多年，头一回这么看病。什么叫卖假神龟赚钱？啥玩意儿，先生？ 人算不如天算，不是南病难成大病，我想掐死你。罪是长在他身上，但是刀子，走，跟我上警察局。我诊病向来是别人自报家门，我悬丝诊脉可是一绝呀，他们谁有这个绝招？如果这医术是真的，那罢了，死就有蹊跷。只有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人，才能有如此之手段啊！你干嘛？你啥呀？ 你拿狗腿治我，我就不信在上海滩，我打不起翁子的大旗来。动手！我听说你们中医是挑着这三根手指走天下，咱草民的命不值钱，唯能治病救人，尽医者之本分。王府江里的冤死鬼多得很呢，我给你个杀手锏。平常心，全都是假的。 这对知了不但不是原配，这只母知了还怀有身孕呢。马上把药的剂量加足，这病不能是他治好的。你诬陷我做他老啊！明枪难躲，暗箭难防。唯医者，需后得警讯，求真求诚，求正求善。如果天下没有一个病人。 那才是医者之性师也。我只是个大夫，我从不关心政治。中医应该打开眼界，敞开胸怀，海纳百川。你可以别了，混蛋！别放肆！胡说的话能不听不懂啊？政府官员啊，跟江湖骗子一个被窝里热乎着。等等。 天下奇谈，有钱大家赚，不能太贪心。应由天定，我认命。赶紧给我滚！排长，住手！咱们之间只讲情分，不讲恩德。这一出，说不定是鸿门宴。到底还能治不能治？你交代我的事儿，我会拿命顶着的。 凭他玉皇医的名堂，就能在上海滩的中医界呀、啊、想个雷啊！你凭什么呀？凭天理。我本不想与你为敌，可事到如今也只能如此了。你为什么敢要饭？徒弟又不是我害死的。还有，你就是汉奸，你就是罪人。我这不是为了全中国的中医中药。 他就是个普通大夫，派一个人能推动得了吗？医生嫁祸高小普的事儿，也是你干的吧？这叫鸡飞蛋打，你到底是谁？与其等着死，杀人偿命。放下疯子！下毒了是吗？救命啊！嘿。
小恩怀孕了，我们走吧。会有多很远吗？因为这是你的阴谋。我们走了就可以一辈子在一起。翁家世世代代没有临沂的脉呀。心难受，非干病酒，不是悲秋。你累了我喂你，你饿了我给你长吃的，你什么都不用做。 让宝秀再找个人嫁了吧。爸，您就成全我和小杰吧，我们是真心相爱的。如果这次你能把秋海救出来，我愿意成全你们。既然你们的婚姻是被强迫的，那你为什么还要坚持呢？可两个人过日子，不能拿这些好来束缚。 这家里的一砖一瓦、一草一木都有我的感情，我宁愿单身一辈子。住了我的命，你随便来，我保准不怪你。我求求你，救救小虎吧，他真的十分冤枉的。神仙丸专治疑难杂症。 为师希望你们在今后的路上师父在上，上徒儿一拜，要成为一辈子的师兄弟。大师兄，两位大师兄，我想只要是中国人，恐怕都咽不下这口气。 这是在煎熬自己。我已经无牵无挂了，请问你为何要出家？我不睁眼，你不说话，便能认得。陪我这次已经足够。爷爷，我妈在哪儿呢？小海。 这辈子唯有跟你出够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，万物顺自然而行。为民生，为民忙，为民奔波一辈子。大义精诚，医术要精，心要诚。 落叶归根了，三根手指问乾坤，未来娱乐台，老中医。